大爷你好，嘿嘿嘿，嘿，大爷一看就知道我是钓鱼的，你在放牛吗？对，你一个那个东西啊。哦，对，我手里面拿了个鱼竿哈。哦，我跟你商量个事儿嘛。啥事？专门我在寻找打平伙，就是我去钓个大鱼，然后在你家里面来，我来给你做着吃，愿不愿意？去钓我来吧。先握个手。哇，太感谢你了。好，我今天跟大爷必须要搞个大鱼。嗯，那我们就这么说定了。来吧，我们来找人。到时候钓大了也叫你一起来吃。可以，可以吧？好，就这么说定了哈。哇，他在欢迎我们呢，嘿嘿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哦，哟，我给他吃个草可以吧？是他可了解。来，我就要去。那我们就下去了，爷爷哈。走，兄弟们。好，我巴不得钓100斤，请你们这些老乡都来吃。走，出发！这个昨天我们打了窝子2米多深，现在一退了50公分，可能现在只有1.7米了，能不能搞到巨5，这个还不一定呢。我们大家回顾一下昨天打窝的那个场景。40多度的高温，现在是下午的4点多钟，直接。由于现在在退水，所以说我们想钓远，你看那个大鱼没有？直接板起来了，所有鱼都在外面。直接今天晚上20斤干包裹下去，看明天1条暴富。我们那个真的是整了60多斤下去，2个窝子哦。走，兄弟们，就看看能不能上货。这当地的钓友啊，都是这样钓鱼的，看哈，就这样钓的，或者是这样钓的。这是3特，1特、2特、3特，看到没有？为什么这样呢？就是它太走水了，要钓闷竿。闷竿就是说，等会儿我们钓可能也要借这种钓法哈，就是打出去不要飘，重坠到底，直接看竿梢，知道吧？这就是走水，就这样挂2个。今天的话哈，准备跟我弟弟，他钓带漂，我钓闷竿。看看带漂能不能站得住，我们就开搞喽！走吧，兄弟。好，放在地上，就这样看竿颠。好，兄弟们，我们就坐等鱼儿上钩，把架子架着，坐在这里守，快点。嘿，来了！我才跑1条又干1条哈！刚才那一个就是直接把我杆子按下去了，但是跑掉了。这一下又来了哈，稳住！哇，爽！有30斤了，一个颜色。我们一路起来看。兄弟们，给他看一下，他那个戴着眼镜，估计眼睛里度数太高了。我们上岸看看啊，有没有30斤？哇，30斤！东说西说，产生幻觉。来，大家看，这是小的。好，兄弟们，自己说哈，这条鱼有没有3斤？我跟你讲哈，至少6斤，好，7、8斤都有可能。爽不爽，兄弟们？我们接着干哈，接着干。来了，好，又上一尾，兄弟们。兄弟们看到没有？这个叫扎簪，扎簪的话，我们肯定是拿起来就放了哈。拜拜，走吧，小伙伴。又来。第几条了？第4条。第4条是吧？看是你的爸爸来了吗？还是你爷爷来了？来了个白富美，哇，这个颜色漂亮，金黄的。来吧，宝贝儿，又是1条。兄弟们，
帅不帅？你们就说帅不帅，漂不漂亮？等会我们再多钓几条，请他们院子的都来吃，好吧？我们再接再厉，继续干。来1来6，好来，好的，鼻子。好，今天大飞我给你当鱼童哈，给你抄鱼，不要只顾着脚哈，要看鱼的发力的话要松卸力，松卸力怎么松？松是怎么松的？对，就是那样松。对，来采访一下大河里面溜鱼是什么感觉？爽，一个字，爽。钓大鱼，我们最重要的是什么？爽，错，坚守。爽不爽？真的爽哈！这个时候不用脚的，直接把杆往上立就行了。冲前头！哇，差一点点。提起来，一个手干，你看到没有？一个手干住它，要手快，要快，知道吧？这个鱼摆摆可以。大家看不搬我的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现在已经是差不多3点钟了哈，我们准备要上去给老乡们做鱼吃了。喂，大爷，我上来了。我准备上来了。我来了，我在这通知人的，我通知人多哟。要得，叫老乡们都来切哦哈，有人爱。好。OK， 看到没有？我们现在去把我们的鱼搞上去了，老乡来接我了，走。1、2、3、4，有一首歌是怎么唱的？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享受歌。走，快点！这个温度高，我怕把你整发沙了。快乐吃鱼，吃鱼！我这生姜大蒜他们有没有？生姜大蒜呀。生姜大蒜、干辣子、花椒，生姜大蒜、干辣子、花椒就行了哈。我们一个处理东西来打平火。再拉大。好，然后。他俩连小朋友站在后头了，坐好，坐在这里学会了以后给你老婆做鱼。倒油哈，我们把油倒进去。多倒点油。来，大哥，帮我拿着哈。叔叔了哈。今年多大了？今年多大了？70多，60多，是不是？50几吧，要成70的。你他妈70几啊？哪个年龄最大？我这个73。哪个书记？书记，快点吃鱼！快点！我们准备下桌来了。要不要？必须要分稳。好了，再来，那个。最后一道工序，安全的小位置开。哪个帮我倒一下？我把火箭调起来哈。到热了，上来来，我那个气不受。看没有，那是有点专业的感觉了，香不香？我们年轻人才去。这个我要感谢一下这一家人哈，这个大妈是看个镜头，先别忙咬鱼，看一下这里，看一下他着急了。哎呀，不着急嘛，请他们抢抢得远可以了，抢得远了。来，我感谢他们今天接纳我们在这里搞鱼，在那里坐一下啊。朋友们，我们就开吃了哈，整体，我们来整体给大家做个野好不好？好。然后